安静的心，感谢关注。喜欢主播啊，记得把关注点一点啦。掉好几次了哦，为什么掉好几次哦？这网络不行，咱们家网络有点卡。欢迎无敌，欢迎大家。温柔的天空，欢迎新年快乐。不管未来有多难，为什么你不睡觉呀，毛毛？感谢关注。是不是刚喝完酒回到家呀？欢迎十杯水。温柔的天分，再给大家发个小福袋啊！欢迎王之阳。天要给的完整，好有味道。谢谢你的夸奖啊！人家说上了年纪的女人就越看越有味道，没办法。为何临睡前笑？我喜欢穿高跟鞋。欢迎金米，我喜欢穿高跟鞋。这么年轻哪里上年纪了，奔三了大哥。虚岁三十，十岁三二十九，那不是奔三啊。谢谢关注，来咱们喜欢主播啊，记得把关注点一点。欢迎车站。高跟鞋穿多了磨脚，不会呀、啊，可能穿习惯了吧。我觉得我是，天生穿高跟鞋的。我好多高跟鞋，一柜子的高跟鞋，就喜欢穿高跟鞋。谢谢关注，可能是，我之前因为我是做服装的嘛，就衣服啊、鞋子什么的比较多，伤脚，对。有时候跟朋友去喝酒，喝醉了可能会扭到脚什么之类的。来，咱们左上方福袋参与一下啊，欢迎新进直播间老铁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兔年大吉。欢迎城主。